注意看，几名美国大兵正在吃力地推一架直升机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是飞机坏了吗？将镜头切远，可以看到他们正试图让直升机爬一个坡，这可不是普通的坡，而是眼前这架 C5银河运输机的前货舱坡道。几小时前，这架美国最大的重型运输机抵达了美国多佛空军基地，它本次任务是托运2架 HH-60铺路鹰直升机至战区。接下来的3分钟，你将高清无码地看到这一大飞机吞小飞机的完整过程。现在，准备工作已完成，货舱内的工作人员正通过电动绞盘将这架铺路鹰缓慢拉入。能够看到拖拽动作极其小心，毕竟这是一架4亿人民币的装备。此时，镜头已转移到舱内，可以看到铺路鹰的宽度只占了 C5银河货舱的一半。如此说来，并排放下2架直升机应该没有问题。为了让机身能够顺利地进入货舱，直升机的主旋翼被统一折叠并朝向后方，就像给飞机梳了个高马尾。另外，在机头和机尾的2个位置，分别安排了2个绿腰带的工作人员，可以随时监控直升机与货舱壁之间的间隙。尤其是机顶上的螺旋桨，这可是直升机的主要升力装置，磕了碰了可不是小事。这个镜头能够看到铺路鹰的机外和副驾驶位各有1名女性地勤，认真监视着操作细节。通过这一点可以看出，在美国，无论是什么样的工作，是高科技领域还是从事体力劳动，都有女性参与。这与我们国家对女性特别的尊重截然不同，那简直是把女人当男人使。跟着镜头来到舱外，可以看到铺路鹰的尾部，2名地勤小哥在用一根杆子控制飞机的尾轮，避免在上坡时机身倾斜。该机的尾轮是可以转向的，在狭窄或复杂的地面环境中，通过使用杆子控制尾轮，可以更精确地控制直升机的移动方向。此时，铺路鹰的机头已经完全进入舱内，能够看到在飞机2侧各有1名工作人员用长绳分别向外侧拽着2条牵引绳，这是要将绞盘上的线缆向外拉开，避免在拖拽过程中刮花黑鹰的脸蛋。来到舱外，此时黑鹰正以一种机头向上倾斜的姿态停着，其腰部正好卡在斜坡的制高点。为了不让飞机拖底，1名工作人员将一张薄木板垫在飞机的后轮胎处，以抬高机尾的离地间距。可以看到这个木板薄如毫厘。托哥就奇怪了，为什么当初设计飞机后轮时不把它的直径稍微加大一些，岂不就免了这繁琐的流程了？好在经过一番努力后，直升机的大半个身子终于被拽进了舱内。很多人好奇，铺路鹰自己能飞，为什么还要借助 C5 托运呢？这其实是因为直升机的航程能力有限，铺路鹰的最大航程只有600公里，对于长距离部署，靠它自己飞行是不现实的。C5 银河9000公里的续航可以将铺路鹰送到全球任何地方。另外，运输机的速度也远高于直升机，在紧急情况下，这种快速部署的能力尤为重要。在15名绿腰带近30多分钟的共同努力下，黑鹰直升机的后机轮终于进入了舱内。此时天还没有完全黑下来，趁着黄昏，全体工作人员加了个班，将第2架黑鹰也成功装载进了 C5 的货舱。